没联系，不合他得。你抱着，你抱着他。啊，抱着。这技法也不行。那人技。嗯。那人就说坏了。那人技，那人说话都磕磕巴巴，技术能行。说话都听不准他说些啥玩意儿，那磕磕巴巴和技术有啥关系？几个秃子呢？四个。我这啥都有，鸡鸭鹅狗猪。这都能挖到几岁了？猪马上到位。猪马上到位了。嗯。先琢磨，这一锅大鱼，大锅炖鱼香啊。对呀、啊，这回得展示一下你的。看看你能不能烧烤啊？这回。快，大酱给我准备来。大酱。老哥，大勺呢？大勺来。那大勺就得高锅干。先搁大勺，完了大酱就得准备。大勺，打完这面子，大勺往哪拿就不拿。大酱，明天给你拿着，真忘了。也行，够不够这些鱼？油，不够，不够啊！这么多鱼，你必须做个油。拿几舀子油盐酱醋喝好，高汁腰往里倒就完事儿了。倒啥呀？啊？倒啥呀？材料。材料呗。酱不是油少，鱼保湿。来，鱼再来点，再来点。鼻子一桶炸着呢，你来一个，好的，来油，干啥呀？先油，行，当水啊，没事，油啊，不是油，行行，是油啊，行，一会儿热，一天一个，大还行，火大不大？行，高得喝，大，让它大点火，大点火，行，好，啥人就一两条鱼，一加几条啊？一加两条，酱油。白酒，白酒，白酒，这你咋说？我说不好吃，光炸了，不搁汤了都。白酒，这啥玩意儿啊？这是老头红烧。别到头上喝多了。哎妈！好，行行，酱油行，打鱼了。酱油行，放点糖，糖你。哎呀，一会儿你搁汤里头。搁汤搁水完，你这就。搁水呀。谁呀？谁到大姐这啥做法呀？她一会儿搁水好像。发布油了，啊！来来来，歇一下，要不然我大姐咋说多搁油，多搁油呢？少了点，少。啊，少了点。这多。咱们做法那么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啊！要人就完事儿了。要人是不能要人呐，好吃行啊。哎呦天！我可别瞅这色子。啊，这色像不像样？像样。你再来多带两个，闻着味儿。行，今天我真带油来的，真带来油来的啊！要不然能说个油吗？要不然我敢说个油了。咱们这做法怎么都没做过？没看见过。咱这油不敢这么搁，这么搁吧，一下一桶，一下一桶。半夜晚了，整顿鱼啊！啊，有整顿鱼啊？对呀。就差这一个了，这一个粘上了就可以切搁汤了。这好点，方便了。那还有小点的吗？小点没了，小点最后搁里了，搁上边儿。等会儿。正常南方都一都这样式的。都先整吧整吧。先煎。嗯，搁点老抽就行，酱油搁了吗？能粘上吗？应该能粘上的。还能撵兔子啊？那是放盐的是吧？没有，一会儿得放盐。就是那嘎有。这是红烧吧？红烧啊。再搁红烧了。搁红烧啊。这个来。不能啊！好了。可以了，盐呢？倒料酒，谢谢大姐。对呀，啊，料酒了吗，大姐？料酒不搁白酒了吗？啊，白酒这套。好了，大姐。这多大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上一道了，这锅鱼呀！这锅鱼，这锅鱼不能好吃。行了，好吃。行了，好，够了。有没有醋？有，来点。拿点醋行。搁醋，搁点行，搁点没事儿啊。有酒不用搁醋啊，这家伙这知识里人也挺多。这挺快，这不行啊。那可不，你这家伙看快吧，咱们早拿去了吧。等会儿啊，我烧一会儿，这开锅了再给。过来，梅林。文台妹往上一搁完事儿了。那是啥吃法呀？上面饭里是鱼呗。这鱼是炖一锅呀。老哥讲的话，偏心都够用了，够用是吧？够用，够用。再来了一点盐，这五个人尝尝，到底是咸是淡呢？我，大肠哪酱？大肠哪酱？你看，我一猜就得是，我就盐都准备好了。盐化够了吗？化了。啊？你先化。
容量还要。这咋吃？你自己放一盆去啊。我怕皮挺好闻的味儿挺好闻的。行，你看谁的问题啊？那家伙现在听我说话，咱们是不是得先接个灯啊？嗯，看不见吃。你快整吧，你要整整利索的时候，鱼开就吃完了。先这一个鱼，这一锅鱼，十多个大图啊，又是灰的，又放料的，能不香？那我又倒饭去。哪来呀？烧。知道他那什么呢，那倒过来。人办事儿了去。人办事儿。就放八爪钟子。哎呀，真新鲜呐，三角的鱼。这有点新鲜，哎，这大晚上亮的衣服，你们要难登，三姐把衣服换上了，你看亮不亮？这牙口行吗，三姐夫你？这吃干饭。谁买的饭呢？我。你还敢捡骡子去？吃点吧，吃点羊肉。吃饭吧你。脆吗？脆了脆了，可酥了。行，没人要了。老王他们吃了，老王啥？吃。你再来一块啊。老王谁呀？你要来一块啊？哎呀妈，吃够一盒了，等会儿。他不吃，别给他了，哥。不吃。先来。你分谁给呀？他老舅给的，能不吃吗？咱们得给面子，给面子。我手洗了啊，我告诉你。啊，割手拌凉菜好吃。啊，哪的不得割手？好，来盘，肯定好吃。有洗的吗？没有了，没有，不用了，三连不用了，太够了。不用了，大姐。不用，不用了。那是洗的，这俩人牙子那就快没了都。来点蚊香。没哑了，相亲哑了。不是，买俩了，给洗了。啊，买哑了，那没洗呢。那边喝牙克。那是咋么不要呢？大伙都不要了，不买平洗了。人都说了，那三姐夫那牙呀，得保护好啊，可别克了，都克掉了。要得克，那想喝就得克。三姐，我就打算克坏相亲哑。这个小花庙里头。喂，这个铁盘坠水上去了。啊？啊？你搞个铁盘坠水上去了。搁铁盘在顶上，对你，这边有证的吗？啊，一条一条的哈。哎，完了把汤一浇。哎，对，这四个大成。对。哎，这一个吗？一个扒拉扒拉。嗯，来再来这个。快点，孩儿们吃饭了，快点的。这谁家呢？你们几个家隐身了咋整？他吃饭他能吵着你吗？那小的呢？行啊。不对劲儿。这呢？你先来这个。让你给他干的，不让你吃饭。小米，不是咱全程。成，成都吃。这汤整太少了，还不行，你看没看着啊？上，好，再来。哎，你这玩意儿好使，赶趟了。好好好，行了行了，老哥。行吧。好，往桌吧。哎呀，来点儿吧，让点儿，让点儿，让点儿，留着啊，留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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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把灯支上。灯，坐中间去，中间，那就是把三姐夫坐中间了。好了，不行了，来来来，吃饭吧，这这这，有点消停坐那吃。来来，我大姐夫，来来来，牙受不了啊，我不急了，你坐着吃吧。一会儿让数着量。说完我，我数完十块，我看老香了，看你们吃啊，要啥？这鱼大鱼头了。那吃啥？王敏，要吧，三姐夫，我给你拿。啊。啊，鱼肯定能香，我炖的。你炖的？我不是我炖的，大家炖的。吃吃，是你炖的，我才没炖。大家炖的，好不好吃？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好吃啊！快点点，表扬表扬。鼓掌啊！鼓掌！哈哈哈哈哈！你头发，头发啊！
老妹吃吃吃，你爸你这咋还能老吃？他就是香，还那你爸怎么会说话？老妹吃就是香。哎，你这家小家后有什么养？吃呀，你吃呀，你看看吃吧。老家得有一个月不吃。